中国有网友分享国小三年级的数学题，题目是乐器行新进了九把小提琴，总共花了3600元，那一把要卖多少钱才算合理呢？选项有498，还有400元，一群学生都选了400元，但结果都错了。老师就解释了，进货九把小提琴是3600元，平均一把400元，但是没有店家会做赔本生意，所以答案应该是498元才对。不过这也引发网友讨论。又有小学数学考倒大家了吗？最近有中国网友分享国小三年级的数学题，题目是乐器行新进九把小提琴，共花了3600元，那么一把售价多少才合理？选项有两个，498元或是400元，您会选哪一个？400吧，应该是400块嘛。完蛋了，498吗？要卖的，当然卖越贵越好。两种答案都有人选，而学生大多用3600除以9，认为答案是一把400元，结果却被扣分。出题老师解释，题目问的是售价，不是问进货价。乐器行进货小提琴一把400元，那么售价应该高于进货价才会有利润，所以答案是498元。答案揭晓后，不少家长质疑，根本就是为难小学生，是考数学还是考商业学呢？还有人说这题没有标准答案，看是要赚多少。卖4000、1万其实都可以，不过也有网友认为这类题目结合现实生活，能培养孩子灵活思考的能力。不接受，很奇怪啊。但是400块是对的，除非你说哦，这个是一个怎么脑筋急转弯，也不会说不合理的。对，这看你要问小朋友的话，是要什么状况下去考虑这件事情吗？太早让他知道社会的黑暗面了。跟数学没有那么大的关系，考的其实是商业的知识居多。中年级的孩子比较没有，所谓这些商业知识的观念，所以5、6年级的孩子才会有学到，例如说像成本、售价或定价这些的观念。有其他数学老师说明，在台湾比较少出这类型题目，认为如果是考数学，就是计算比较多，这种题目更像是考商业名词。而这回也意外在网络上引发讨论。记者距离一星台北报道。